大家好，我是郑坚。那今天呢，就给大家分享一下，关于一些电子书方面的一些教程，因为我自己也用电子书方面的嘛，现在也越来越多人就比较喜欢阅读这个电子书。那电子书它实际上是相对于我们这个平时看的这个纸板书或者说实体书，以做一个区别。它有好几种格式，比如说像 TXT、PDF、EPUB、NOBY 这种 NOBI，就是 Kindle 的一个电子书格式。我们可以看一下，这里有几本这种电子书，像这个 AJW3 跟这个 NOBI 这种格式都是 Kindle 专用的，就是电子书专用的一个格式。这个呢，一般平板、手机都能阅读的。这个 PDF 呢？也是一种电子书格式，而且它是格式，它转换成 PDF 之后，这格式一般不会变化，就比较便于便携，是这样的。那么它电子书它的好处有哪些呢？我们来看一下，它可以非常的小，比如说一本书有可能你这个很重，但是你如果转换成电子书，它可能就很小，非常小，阅读就很方便。然后，如果你在上面做笔记的话，一般可以进行第二次的一个编辑，就非常方便。那有的些除了 PDF 之外的话，其他的话在阅读的时候，咱们还可以去调整字体大小、背景等，也很容易去分享或者收藏，然后可以分享给朋友什么的。它可以，而且可以在很多种设备都可以去看，像手机啊、电子书，像 Kindle 这些，Kindle 或者 Kobo 这种 iReader 的这种电子书都可以去阅读，而且对眼睛比较好的话，就是推荐电子书了。平板的话，像华为的呀，还有 Kindle 的平板、iPad 这些平板都可以去看，电脑看当然也是没有问题。所有的这些电子书都可以在电脑上去看的，我们可以给大家演示一下，比如说这一个，AJW3 同样可以在 Kindle 里面去看的，我们点开看一下，它可以去调整字体大小，而且有目录，非常，效果非常好，可以做笔记。但是呢，它也有个缺点，就是说，相对实体来说，可能相对就是费眼一点咯。也没有纸板书那么有这种立体感，就是拿在手上的一种那种感觉嘛。还有需要充电，如果没有电了，就没有办法看了。设备成本呢也相对比较高，这就是电子书方面的。那推荐大家，如果在家里或者是外出的话，其实都可以用电子书来阅读的，这样可以省下非常多这个购买这个实体书的这个费用嘛。而且看电子书这还有一个好处就是你可以不用买书架什么的，如果你实体书多的话，你需要去买书架什么的。在外工作的话，可能搬家的时候就比较费劲，这是我的一个亲身的一个经验了。那好，今天我们就分享到这里，就随便简单说一下电子书方面的，